辛苦了啊！谁能联系到军哥？不用，没关系的啊。军哥刚刚来的第一盘来的时候，给我打了一个轮船，打了8000，打了8、9千票，已经非常不错了，真的非常感谢军哥了啊！军哥也非常好，真的对我也非常好。军哥第一盘给我打了个游轮，打了个跑车，一个游轮打了8000多票。你去老头子拿扁担，所以运气差。哦，你去我去拿了他的扁担，卡了他扁担，是不是？欢迎心态好大哥来加嘛，我们最后一盘好不好？最后一局，我们不要当最后一名啊，千万不能当最后一名啊！当了最后一名的话，我们就做3个人的奖励啊！昨日穿那个衣服啊，太热了，天啊，这个天气，他们说了个惩罚，穿羽绒服穿1个小时，等一下还没充气哈。呼叫夏美啊！欢迎熊英哥，我们最后这一盘哈，千万不能当最后一名啊，哥哥姐妹，咱们再当最后一名，我们就有点惨了，惨不忍睹了。那没有关系，咱们哥哥姐姐们，咱们帮火点赞好不好？这帮火点赞，我们打加成哈，打加成。哎呀，好热呀！打加成主要是他们的人气比较好，所以说加成有点多，每盘过加成有点吃力。对，我们大家众筹一下，连下来个宝不到。我们现在还有一盘，最后一盘，他能联系到。你说那个夏美能联系到军哥哟啊？哎呀，军哥对我还是对得起我了，真的还是非常好的一个大哥了。哎呀，啊，来，等一下。加成来前30秒，来可以讲话闭麦打啊！前30秒随便打15分钟，前30秒随便打呀，随便打15分钟，对，15分钟，最后一盘，浪费我们的时间。你盘子都糟了，我盘子都糟了，我少数一个啊！来10分钟嘛，10分钟。你跟老子的这个人，你还跟老子？我大哥不会救啊！你星星，你忘记了，你白都破不了的时候，你忘记了，我家大哥跟你破的白，你忘记了啊！我真的想给你2次。那这1分钟怎么办嘛？这1分钟啊，你打15分钟，他不救你还是不救你？前面来就打10分钟嘛，打10分钟，前30秒随便打，闭麦打啊，闭麦打。来嘛，你们连。来，我都是5分钟了，忘记设置了。我去设置。我来，你们别动，我来动。好。老子这个人打15分钟。哎呀，我今天打崩溃了，今天。真的，我今天打崩溃了，叹气，险了，充不起啊！险了，充不起，我们还是打10分钟，打说你不翻倍的上。来，前30秒不翻倍不破钱，前30秒说错了，哎呀，我说错了。前30秒还是不破钱，我们开始说的啊，说错了啊，然后今天被打傻了，闭麦，被打昏头了，真烦了哦。咱们不用上，哥哥姐妹不用上，咱们不用上啊，不用上了那些。来，兄弟们一起帮个忙，来，哥姐们，我们手指说你不破钱啊，我们不要当最后一名啊，哥姐们。来，咱们家一起帮忙，欢迎休闲大哥。今天班是去办10了完了，好嘞，知道了，没关系，大姐，你的心意我已经收到了啊，心意我已经收到了，也非常感谢了啊。来，咱们只要不让最后一名就行了，这盘开干了吗？对，开干了，3枚，开干了，谢谢老钟，感谢老钟，欢迎胡林高。来，咱们9分钟，来家们，我们打加赛，谢谢3妹啊，感谢3妹，哎呀，谢谢了3妹，谢谢你啊，今天第一次在姐姐直播间帮助姐姐这么多，真的感谢了，太感谢了，3妹，谢谢用户35，我们只要不当最后一名就行啊，欢迎4哥。谢谢1000枚老哥，感谢我1000枚老哥，谢谢用户35大哥。咱们一会儿打加成啊！来，咱们长数3个人，来，一人那个小一锅加成。来，咱们一人那个小一锅加成，哥姐们，一人那个小一锅加成，快！
我们一定要给我加成，一定要给我加成。来，咱们一定要给我加成，哥姐们，差18个人，差18个人。来，咱们差14个，差14个。来，咱们差14个，再来13个，再来13个，再来13个，再来12个。来，哥姐们，再来12个。来，我们再来12个。来，我们再来12个人，哥姐们。来，我们再来12个，只有差3个，来，再11个，再11个。快快快，我们再来11个。来，家们，再来11个。来，家们，我们再来11个人，再来10个人，再来10个人，哥姐们，再来10个人。来，咱们再来10个人，再来10个人。来，我们一定要给我加成，一定要给我加成。谢谢王浩，感谢用户35，再来5个，我再来5个，再来5个，再来4个，再来4个人。来，我们再来4个人，再来4个人。谢叶子了，再来4个人，再来3个，再来3个，再来3个。来，我们再来3个，一定要给我加成，再来2个，再来2个，加油加油，你们是最棒的，再来一个，旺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。来，哥姐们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，我们再来一个，就差一个了，大哥们。来，我们就差一个了，就差一个了。来，家们，我们就差一个了。来，我们就差一个，哇，终于完成了。我们完成加成，我们才有机会，是不是？来，我们只要不当最后一名就行了哈，只要不当最后一名就行了哈。来，我们现在加成中，翻倍中。来，哥姐们，现在加成中，翻倍中，最后一把，咱们不要再当最后一名就行了。来，家们，最后是有50秒，最后50秒。来，我们最后40秒，哥姐们，咱们家邮票大哥大你们帮一下嘛！现在打加成，打加成，哥姐们，打加成！来，咱们打加成，打加成！大哥们救命啊！打加成！来，最后20秒，最后26秒，哥姐们，最后25秒。来，咱们家有没有大哥再帮个忙？有没有大哥再帮个忙？欢请各位大哥！来，最后20秒，最后20秒，欢迎东哥！来，家们，咱们最后16秒。来，咱们大哥们再帮个忙，再打加成，打加成！帅哥，你们再帮一下我，帅哥！帅大哥，你们再帮一下我！谁看到你挨打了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谢谢三妹，感谢三妹，谢谢三妹啊，没关系啊，心意已经收到了啊。咱们不要当最后一名了，不要再当最后一名了。帅大哥，再帮我个忙，行不行，大哥？我们不要再当最后一名。你看这盘他们家也没多少条件，现在只有几百票，那个分跑量只有1000多票。咱们家大哥大姐们，能不能再帮个忙，再搭把手？欢迎古风姐。他们400多人，300多人，啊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咱们不要当最后一名啊，不要再当最后一名啊。哎呀，帅哥，你们再帮我个忙，他们也没多大条件，看吧，这盘他们也没多大条件了，我们千万不能当最后一名了。谢谢三妹，感谢三妹，哎呀，谢谢宝宝，太感谢了，今天支持姐姐支持这么多，欢迎三哥，来，我们还有一次加成啊，欢迎不想明天大哥。我观战了，看哥哥姐们，帅哥，能不能再帮我一把？欢迎独宠哥，欢迎独宠大哥，能不能再帮我？不要当最后一名。刘亚松接单。帅哥，能不能再帮一下我？不要当最后一名，大哥。咱们直播间哥哥姐们，有没有大哥帮一下忙？有没有大哥再帮一下忙？好热呀！欢迎走天涯大哥，来，咱们最后4分钟。谢谢用户35。啊，我们不要当最后一名了，大哥们，有没有大哥隐身的大哥帮一下忙？咱们家有没有隐身的大哥帮一下忙？
再看协调。来，咱们郭嘉诚哥姐们来，郭嘉诚快点，一定要郭嘉诚，来把嘉诚过过行不行？把嘉诚过一过，来，哥哥姐们把嘉诚过一下，来，咱们把嘉诚过过，嘉诚过一下，来，咱们把嘉诚过一下，嘉诚过一下，快，我们不要当最后一名了，不要当最后一名了。欢迎专注哥，来，咱们把嘉诚过一个，把嘉诚过一过，哥哥姐们，来，咱们把嘉诚过一下，一定要把嘉诚过一过。来，咱们一定要把嘉诚过过，差5个人，再来5个人，再来5个人，再来5个人，4个，再来4个，再来4个，快，